军长们，你刚说了铁骨派辉煌的过去，如今又有什么优势呢？还好这青阳城第一天才，没得一路刮到底，问出恁个精辟的问题啊！哎，说到底，这不入流的门派就是要啥子没得啥子。这世上没有永恒，再强的宗门也有凋零的一天。我们铁骨铮铮派也没能幸免，最后没落成现在的样子。你们铁骨派根本就没得强过，好吧？但我派毕竟是上古门派，哪怕跌下神坛，也还底蕴犹存。比如你先前服用的丹药，就是最好的证明。瞬间恢复的神药，他却随意给了我这个路人。光是这一点，在场的门派就没一个能做到。本座要重振宗门昔日辉煌，需要你这样的天才加入。他们许给你的条件，本座难以做到。但如果你想成为武帝，就加入铁骨铮铮派吧。成为武帝啊！你个瓜子，这是啥子都敢讲啊！心里一点哈数都没得。武帝是星陨大陆最强境界，世人心中敬仰的神灵。你一个开麦武断的掌门，这都能吹牛啊？好，我加入铁骨铮铮派。喂，姓名？哎，李清扬，性别？男，年龄16，资质？上品灵根，境界？开麦10段。也才10段，嘿嘿，好，再盖上我这掌门诏谕。从今天起，你便是我铁骨铮铮派弟子了。恭喜宿主完成支线任务，获得5点贡献值，现有门派成员3人，门派贡献值20点。有钱了！弟子李清扬，参见掌门。还有师姐。参见师姐。这一定是梦啊！哼，我如果有他这样的嘴皮子，何愁忽悠你来弟子啊？李公子，你拥有上品灵根，未来成就无限，加入不入流的铁骨派，是在自毁前程啊！用你的脑壳好好想想嘛！哼，我铁骨铮铮派虽然不入流，但只是暂时的。今天本座把话撂下，不出3年，一定会超过你们苍山派。等着我铁骨派扬名立万，狠狠打你的脸！超越我苍山派，看来要让你娃儿晓得啥子叫云里之别。涂长老，请不要让我们掌门为难。好嘛，老子等到那一天。哼！哎，还有，老子不姓涂。哼！苍山派涂长老，请留步。都是那个憨批，说了老子不姓涂。涂长老，我儿青阳年幼不懂事，李某代他应下贵宗诚意的邀请。原来是李家族啊！你娃儿已经加入别个门派了。我李家的脸面全被你丢光了！我现在命令你立即脱离那九流门派。爹，你教我做人要有诚信。我既然加入铁骨铮铮派，就不会脱离。义子啊！李公子，百善孝为先，你恁个武力，你老汉儿是大不孝啊！爹，李公子啊，这么多优秀的门派在场，随便选一个都比铁骨派强啊！不要这么固执嘛！就是，李家主年纪也大了，万一气出毛病来，你做儿子的都等着后悔一辈子呢。一群道貌岸然的伪君子，你们哪是为了李家主，就是单纯不想看到一个垃圾门派拥有上品灵根的天才。李家主，青阳的人生应该由他自己选择，更何况我铁骨铮铮派没你想的那般不堪。李公子加入我派，将来成就肯定只高不低。只高不低？你铁骨派真把自己当根葱了？哎，李家主，
本座修为虽然不高，但教导李公子还是绰绰有余的。军长们，你那么自信，想必应该有丰富的武道经验吧？本座不敢妄自尊崇，但说到武道经验，应该比在场任何人都强那么一点点吧。真牛，越吹越熟练了。哟，这家伙越吹越过分了，简直不把我们放在眼里。就是，我这虎头都要忍不住发飙了。好一个比在场任何人都强，那我倒要讨教讨教。哦，李家主要讨教什么？我一定赐教。我青阳城有一本传承100年的剑法，名为9式叠浪剑，共有9式。前8式通俗易练，但最后1式却需自行推演。军长们既然有武道经验，应该可以推演出最后1式吧？家主这招够绝呀！100多年来，修炼9式叠浪剑的武者没有100万，也有90万，可从来没有人参悟出最后1式啊！军长们，如果你能参悟出第9式，便证明有真材实料；否则的话，还请将吾儿逐出铁骨派。哼，参悟区区剑法有什么难的？小明呢？烧城里有没有什么宝物可以让我出去打他们脸的？哎，多少贡献值无所谓啊，主要得挣回面子。你也就只有20点贡献值，买得起的只有这个初阶洞察之符啦。初阶洞察之符，使用后可洞察对手武技、秘籍招式，从而做到快速领悟。哎，就它了！恭喜老板消费10点贡献值，喜提洞察之符一枚。李家主，我没见过9式叠浪剑，可否演示一下？此书随处可见，军长们可以拿去研究。多谢。他翻书这么快，能学会个啥呀？军长们若是办不到，可要言而有信呀。放心吧，我铁骨铮铮派的宗旨便是要做铁骨铮铮之人，行铁骨铮铮之事，自然不会失信于人。剑谱不同于武技，一要记到剑诀，2要记到剑势，3呢一页也扫过去。莫说记住剑势动作，就算记住口诀都难啊！嘿嘿嘿，怕不是牛皮吹破，自暴自弃了哟！芊芊，进来。哎呀！叠浪剑第1式，哪个可能呢？太快了吧！我这上厕所裤子还没脱呢，他就悟了。修炼这种低频武技，虽说4拿9稳，但绝不会那么神速，除非他先前就有修炼。看刚才的表现，全是演出来的。第2式。叠浪剑第2式。当年我参悟第2式，足耗费了5天，这家伙怎么做到的？开玩笑的吧？如此短的时间内领悟2式，不可能，绝对不可能。第3式。4、5、6、7。
们的参悟速度比我快10倍不止，看来真的跟对人了。能这么快领悟，这个吊儿郎当的掌门，灵根应该要比我高许多。李家主，一个96掌门，咋个可能如此神速参悟出前8式呢？肯定早就提前修炼过了。就是，门派9流，演技1流，演得再好，只要施展不出第9式，仍会被揭穿。哼。哟，怎么停下了？演不下去了吧？这气息是剑境。我的天，这家伙竟然进入了剑境！古往今来，有多少剑道武者终其一生也未能有如此机缘呢？这家伙走了什么狗屎运呢？安静！私自进入剑境，乃求之不得的机缘，我要惊到他。老人家，你倒不是什么坏人，那接下来就麻烦你来鉴定下，我这是不是第9式了？这强度，毋庸置疑，绝对是武徒级别。哼，李家主，这便是9式叠浪剑第9式，本座已经演化出了。好厉害啊！看来不是演的，是货真价实啊！好家伙，他还真有吹牛的资本啊！怎么可能？屠长老，刚才那一剑真是第9式？刚才那一剑的威力不弱于凡品武技，是货真价实的第9式，甚至更强啊！金掌门能够在短时间内演化出第9式，让老夫佩服万分呐！过奖了。在下还有个不情之请，我苍山派有一门心法，但参悟到第4层便再难增进，还望军掌门能给点建议噻。苍山派的长老，货真价实的武师强者，居然请教一名9流掌门。如果秃长老愿意将心法口诀说出来，本座倒可以试试。就是。问题不大，依照本座给的建议，回去修炼1、2个月，应该可以突破更高层次。哎呀，今日听军掌门一席话，醍醐灌顶啊！老头儿，我回去修炼了，改日再请军掌门来我苍山派摆龙门阵哈。慢走。这个秃长老怕不是个托。军掌门，在下也有武道上的难题。100两，不管问啥都是100。你讲什么？哎呀，你首先要这样。然后要那样，最后再这样。哎呀，对啊，我怎么就不知道变通一下？多谢军掌门指点，在下先告辞了。啊，这个军掌门好厉害啊！看来铁骨派的新掌门有点东西啊。军掌门，我200两。为什么我的贵啊？哼，因为你没有头发还嘴碎。现在既可以赚钱。又可以把他们的武技心法学全，大赚血赚。下一个，军掌门，李某这里也有些难题，希望您帮忙指点指点。哼，可以，1000两。啊，这别人最多不过200两，为何我要1000两啊？军掌门，
是把李某当冤大头吗？可以这么理解。掌门，请念在弟子的份上，为父亲打个折扣吧。哦，是吗？李家主，令公子是我铁骨派的弟子了。军掌门武道见解惊人，李某愿将吾儿托付给铁骨派。哎呀，原来是二徒弟的家长啊！嘿，那就打个折，1两。1两？这是打了粉碎性骨折吧？原来如此，原来如此啊！听君一席话，吾儿交给军掌门，我就彻底放心了。警报！警报！洞悉致富 buff 效果还剩10秒，倒计时10、9、